Hey, what's up, guys? 欢迎大家来到我这周的 Yozenes Channel。 现在我真的还蛮沮丧的，因为今天是3月31号，礼拜天，就是我今天我原本就是预计要 po 一支影片，然后其实影片我也都已经做好了，但是就是它的画质有点怪怪的，我给你看一下。不知道你们这样子看不看得到，它其实你看，它有那个。就是你有看到，就是它有一个很奇怪的杂讯在，所以我会觉得这个自己看也会觉得有点不舒服。那就干脆就不要PO了。其实这支影片我是原本要来介绍哦，我现在我在喝的这个水，就是为什么我喜欢喝这个水这样子。今天这支影片我就先不要PO，然后今天3月31号，我现在马上拍，就是拍这个，然后就是今天应该就是这支影片。我觉得这支影片就是超级就是随性很 free flow 的一支影片。今天就跟我一起来吃我妈帮我做的午餐，虽然现在时间已经2点47分，但是你知道我这个其实已经犹豫很久了，因为其实我真的都已经全部拍完了，拍完然后也剪好，然后全部上字幕也全部都上了，其实已经准备可以 PO 了，可是就是还是不想要 PO， 因为它有那个很奇怪的那个 noise， 你知道，就是我还是觉得过不了我自己这一关。OK， 那我来介绍一下，这个是我妈今天帮我做的午餐。对，我妈人真的很好，她这个的话是里面应该是有鲔鱼，然后欧姆蛋是在最下层，然后跟鲔鱼，然后这个鲔鱼的话应该是有跟那个日式的那个美乃滋一起拌过，然后因为他刚刚就跟我讲说他忘记在里面加那个 sliced cucumber， 所以他就直接切这样给我，然后这个是就是小小的柳丁。我们今天就很 free flow 的来，就是陪我吃点东西，然后小聊天吧。いただきます。你们吃三明治也是像我，就是先把那个旁边的两边角角先吃完，然后把最后那个黄金地区留在中间最后吃吗？我的吃法都这样，我就会先把旁边两个先咬掉，然后再直接吃那个黄金地区，然后直接到高潮。我比较喜欢这样子，先苦后甘的概念。你知道我在想说要不要 PO 这一支的时候，我有想一件事情，就是我当初我想要拍 YouTube 它的初衷吗？其实就是想要拍这种比较 free flow 的，比较自在，就是也不用特别说要什么脚本，就是一个很 free flow 的做影片。可是后来其实我也很喜欢像前一支或前前支，就是挑战型的，其实我也很喜欢啊，只是好像我的初衷是想要就是这样，就是很轻松的跟大家聊天。不然其实我今天我原本想说那可能就真的是 delay 了，你知道吗？就是今天就是没办法上传影片，才刚开始 YouTube 就破了一个礼拜一支的这个破这个记录，我觉得今天真的是还蛮就是有点觉得很烦。后来我马上想到我当初我想要的感觉，其实就是设这台相机，然后直接讲我想要分享的事情。那这个虽然这支影片也真的是报废掉了，因为这个就是我当初那个调光的问题。这个时候我没有打光，就是我的对面那边的自然光。我这个差不多拍一个小时，所以3点多或者4点的时候拍到5点，其实它那个光线会越来越暗，然后越来越暗的话画质越来越差，我就觉得好像有点不太好。虽然有些人觉得这个其实没有差，让我高潮一下，谢谢。Oh my！我下次介绍这个水的影片，我还会再出，但是就是稍等一下，因为我明天还会有其他的拍摄要拍，所以搞不好那个水的那个会变成
后面第几支还不知道，但是反正我一个礼拜我都绝对会 po 一支影片。然后这支影片因为有点太赶了，它现在已经2:54，然后我等一下预计6点po吧，6点半7点的时候 po， 所以搞不好这支影片不会有全程字幕，可能就是一些重点而已。我给你们看我现在我的订阅人数现在是211，过去28天增加了48人。哎，我很开心哎！其实我破200的时候，我是超开心的。虽然可能对有些人觉得200那么少，但是当你真的是一个一个在累积那个订阅人数的时候，真的那个成就感赞。其实我也没想到，我其实蛮这么顺利的，就是每一支影片都有差不多300-400、500的那个，我觉得很开心。就不知道这支了，这支有点临时抱佛脚这样子。可是我也蛮喜欢这种，就是。很 free flow， 你知道吗？那、yeah， 就开始吃第二个啦。你看最下面是欧姆蛋，然后它应该还有加一些菜，然后这个是鲔鱼跟美乃滋跟洋葱吧？对，然后应该你那个欧姆蛋里面有放一些那个 cheese。对，我最近我在想说。订阅人数，例如说破1000，黑眼圈。订阅人数如果有破1000的话，其实我还蛮想做一个回馈，只是我还在想，你们会想要什么？应该要有一点小小的抽奖吧。其实我还蛮想要搞搞看，就是玩玩看抽奖活动，只是我觉得那个也不太能就是随便乱玩这个，我觉得一定要有给自己一个目标，我也才有资格回馈给你们，你懂我意思吗？所以我目前是，想要先破1000吧。好了，也没什么特别的话要讲了，那最后就来吃柳丁吧。噔噔，这样比较好吃。我受伤了一下。OK， 那我今天我的影片就到这边，谢谢大家陪我自言自语的吃中餐，然后刚刚很烦。因为刚刚我在想说啊，今天可能po不出影片了还是怎么样，可是在这边其实聊完之后，想说这支影片应该是用得了，可以用，不一定是要有一个企划嘛，对不对？就是这种随意的、比较有压力的跟你们聊天，自言自语，那就这样子吧。如果喜欢我的影片的话，记得帮我订阅、要跟按赞，然后不要忘记按旁边的小铃铛 ，OK。那我们就下周再见了。